妈妈界全民运动，拍痰可以减少宝宝咳嗽吗？宝宝感冒咳嗽了，而且呼吸很急促，担心痰会积在体内导致发炎。长辈把小宝贝用头低脚高的姿势放在腿上，然后手指并拢弯曲成杯状，用手掌拍击宝宝的后背帮他拍痰。理由是小宝贝细支气管还没有发育完全，很容易让痰堆积在肺部，引发宝宝感染肺炎，得把痰给拍出来才行。但是这样啪啪啪的声音让人胆战心惊，还疼得让孩子哭天抢地。妈妈就很疑惑，宝宝呼吸道感染，拍痰真的能缩短病程，减少咳嗽频率吗？当小朋友有呼吸道感染的情况下，拍痰是不能缩短病程的。基本上，宝宝如果有一些呼吸道感染情况啊，如果当他痰很多的时候，我会建议说，爸妈可以拍痰，但是基本上是无法让他的那病程缩短。那因为拍痰，我们会建议头低屁股高的方式，是因为这样子有引流的效果。那你拍可能变成杯状这样拍哦。那因为脊椎在中间，左右两边的肺部你要分次的拍，从上往下都 OK 的。那一次拍你可能拍个5分钟。那因为其实小朋友在会翻身之后，你要这样拍其实是蛮困难的。那其实目前研究也显示说，拍痰它真的对于痰液的排除，或者说它整个病程帮助是有限的。那我还是会认为说，拍痰爸妈还是可以做，不用因为说听到我说不能拍痰就完全不拍，只是说因为拍痰的时候，你可以让小朋友比较舒服，那爸妈也会觉得说，至少我有为小朋友的生命做一些事情。